現在介紹連普英先生嘅中國歷代提綱歌。呢個詩組呢，總共係20首7言6句，作者喺上世紀60年代發表。歌訣嘅內容係中國讀書人最基本應該要知道嘅中國歷史常識。小學生呢，可以慢慢一首一首咁背熟，既對中國歷史有一個粗略嘅認識，又可以接觸中國嘅詩歌。如果記性唔係太好呢，就多誦讀幾次，直至到熟習，亦都係有益處嘅。而家開始，中國歷代提綱歌，連普英。第一首：熙龍稱王軒轅計，三皇開化傳五帝。上古今天專鬱先，帝谷堯舜依次第。唐虞二帝相揖遜，道統宏開三皇制。第二首：禹湯文武展黃柔，三皇三代下商周。夏禹傳子家天下，商起周繼封諸侯。平王終樂東遷後，黃岡不振悲春秋。第三首：五霸七雄試吞併，戰國六強歸迎秦。焚書坑儒立郡縣，驅役築城撫人民。始皇計劃萬世業，卻傳二世便沉淪。第四首：西漢力田崇孝帝，東漢表彰節義厲。劉氏天下400年，吳用權奸始靈替。前漢莽篡後漢曹，國造傾覆在獻帝。第五首：曹家奪位據樂京，孫劉稱雄擁重兵。魏蜀及吳三分鼎，干戈不息和民生。史以魏民為正統，事實三國互鬥爭。第六首：晉須統一雁曇花，八王寇兵胡亂華。東晉偏安江北陷，百年16建國家。二趙三秦四燕國，五梁城下亂如麻。第七首：南北朝代幾翻身，南朝宋齊又良辰。北朝魏分東西魏，散作齊州迎比鄰。江南秦淮話風月，聲色偷安亡我身。第八首：周聘北齊除統一，暴政驅民知堂室。魏晉自隋400年，頹風戰雲蔽天日。李唐高祖起義師，世民成業功無匹。第九首：貞觀開元國威揚，改設藩鎮顧中央。傷心授權節度使，卻交藩鎮景望堂。20傳繫300載，局開5代首為良。第十首：五代梁唐晉漢周，繼之先後扼中州。十國四方分割據，50餘年亂不休。趙宋成時收殘局，傳位18痛福州。第11首：若宋金侵起煩惱，高宗南渡半壁島。奸臣主和殺岳飛，創恨黃龍終莫倒。兩宋理學最光輝，堪與漢儒爭聖道。第12首：胡元吞金滅南宋，漢族覆亡於異種。戰使漢人貴蒙人，要職非蒙不能用。篤信宗教如無功，儒士為輕僧為重。第13首：暗交玄土莫與京，人心思漢明船興。
孫威雖不及沙漠，南陽群島咸書城。西學東來當名貴，中外交流牙爾盟。第14首，史稱漢族慶重光，奉揚諸士勇救亡。平民起義比光武，功臣誅六似劉邦。叔侄益祥興殺伐，千刀奪位有燕王。第15首，明末流寇扼崇禎，三季出關求借兵。引狼入室禍中國，江山不保輪滿清。餘聞八股康乾至，太平天國恨未成。第16首，同光失正誤慈禧，外母頻侵下育兒。百日維新難立憲，宣統3年誓不知。十傳將及300載，漢人始復重陽眉。第17首，力槍排滿有孫文，四方革命響風雲。辛亥武昌秋起義，奇功建立乃新軍。帝制推翻成共和，英勇中山崇元勳。第18首，竟有野心袁世凱，民初洪憲帝制改。塞岳雲南起義師，迷夢方醒命亦台。北洋軍閥各稱雄，塗炭生靈10餘載。第19首，革命策源在廣東，誓師北伐慶成功。步日侵華趨積極，8年抗戰始告終。勝利共軍掩大陸，國府台灣待反攻。第20首，中華建國5000年，世事滄桑幾變遷。24史從何起，且將提綱述此篇。但願諸君能熟誦，聊表我心記拳拳。咁我為呢20首詩歌寫嘅簡單註解呢，就收錄喺《中國名堂4》。各位有興趣呢，可以打電話去查詢，或者到網上購買嘅。